解读神圣密码444。如果我们的整个宇宙是一座圣殿，如果行星和恒星是这座圣殿的宇宙圣书的章节和诗句，那么我们可能正在被召唤去送导，却没有意识到这种召唤出现的形式。以太阳闪焰、太阳风、日冕物质抛射的形式，以及更多的如圣洁的膏油般倾泻在我们身上的其他方式，例如我们所经历的数字同步性或耳鸣，这些绝对不是巧合，因为全世界有太多人都有这样的经历。让我们进一步探讨一下这个问题。人们不断地在钟表表面、销售收据、电视广告、广告牌或汽车牌照等上看到22、33、55、111、122、333、444这样的两个或三个重复的数字。有时这些数字被称为天使数字或神圣密码。数字444被认为是大天使拉斐尔的特殊代码，拉斐尔的名字从希伯来语翻译过来是神所治愈的。有些人从毕达哥拉斯数字系统的角度分析数字，有些人从更古老的卡巴拉角度分析数字。仅仅从卡巴拉主义的角度分析444就非常有启发性。数字400是字母 Taf， 其信息是我们生命中的使命是救赎我们自己的灵魂，并通过这样做来帮助救赎地球。因此，我们必须不断寻求表达和培养我们的最高品质。数字40是字母 Man， 其信息是冒险进入灵魂深处，因为人类意识的海洋是强大的。直观的知识是关键，注意灵性指引。数字40字母 Doubt， 其信息是我们遇到的每一个人，遭遇的每一次经历，都是通往更高意识的灵性通道。我们通过专注于神性来打开这些通道，因为通过无限万有，我们被赋予了通往更高意识之门的钥匙。因此，444的整体信息是地球的救赎是通过与灵魂的连结和它的直觉交流来实现的，因为通过这种方式，我们正在打开一条通往更高意识的神圣通道。由于天使一词来源于梵语的词根 Angelic， 意为奉献和祈祷，我们确实可以说不断出现的两个和三个重复的数字体现了更高疆域想要与我们联系的努力。它们所包含的信息可以根据不同的玄学体系以多种方式被破译。然而，关键是人们必须研究这些玄学的体系，并且不允许那些对古代神师教义没有充分了解的人的观念被灌输到我们的认知体系中。在毕达哥拉斯体系中，数字444是4+4+4等于12，1+2归总为3，其最终的信息是创造力、扩张和繁荣。这是一条关于丰盛的很棒的信息。然而，有些人不愿意把三个四相加，他们说444的信息就是三个四，而数字4代表的较高信息是结构和完美，其代表的较低信息是努力工作，收获甚微。因此，这里的教训是，根据一个人的意识水平，他将体验到这个数字的高或低的方面，这驱动着他的生活方式，包括思想、感觉、语言和行为。这些也是至关重要的教导。因此，在毕达哥拉斯体系或卡巴拉体系中，我们都可以获得重要信息。在新教教堂，信徒们在唱诗班唱完诗歌和牧师的布道后，被召唤开始祈祷。牧师通常会说：让我们祈祷吧。在天主教教堂，钟声被敲响，以召唤信徒礼拜或祈祷。在佛教寺院中，一名僧侣敲响巨大的钟，有时意味着集中参禅的时候到了。服务于源头的各种途径都有其独特的方式来宣布荣耀造物主和神圣启示的时间已经到来，
正如许多神圣经书所拥护的那样。也许我们许多人现在经常听到的耳朵里的声音，无论是柔和的还是响亮的响声，锣声般的共鸣，还是刺耳的音调，都在召唤人类集体去诵祷。也许许多人和医生称之为耳鸣的所谓问题，其实根本不是听力失衡。如果人们在这些经历发生时去祈祷和冥想，也许一个神圣的启示会以一条心灵之音的信息，一幅公开的事项，或一次内在认知的形式发生，因为这些是来自其他维度的声音。也许是因为现代人类变得如此傲慢、自负、篡改自然，并以如此多的方式与神圣宝座大厅断开了联系，因此源头仁慈地安排了其他能够触及人类集体的方法。古人，只要他们是正义的，并忠于源头，比许多将古代信仰视为迷信、巫术或恶魔的现代人更容易接受玄学、灵性和神秘的事件。当下要求我们认识到，现代人类在照顾地球家园方面做得不是很好。人类在其被给予的地球的统治权方面已经止步不前了。我们不妨用心思考一下这个情况。伴随着神圣的、重复的数字，伴随着耳朵中的冥想，伴随着太阳闪焰、太阳风等离子体粒子，伴随着穿过太阳领域边界的自中央大日和光子带而来的不断增加的光，看到闪烁的彗星拒绝飞入太阳而融化，看到来自超新星的爆炸，我们正在被伟大的圣灵、被源头以如此多绚丽的方式召唤着。